果纽约打的话，他赢他了。没有他单独打过。是吧？没有他单独打过。还有关于明年打的。原来还是有进步，原来有点愣，有点那球上来有时候就想上来。今年比去年打得对，挺动脑子的。对，好球！哎呀，第二板球就打完一板就看没还原。他第二板球那个右手有点疼吧？他应该在后面，所以他没还原，他那个手没还原发挥。就一直保持这个点没事，不是球也没反应。别紧张，挡得也不错，啊，他接他那个快球，你看，因为打开了这么一粒，就挡住了，这挡得也不错，还有挡的，你看到吗？他射球，射球他就被拖过来了。
谢这边来的，你真棒。打五个，对啊，你都没打出比赛来，你加速你都没打出来。
Thank you.